幼鸟在破壳的一瞬间，下意识地认为第一眼看到的生物就是自己的妈妈。于是，男人拿起喇叭，对着蛋一边按一边叫。这时，神奇的一幕发生了，这些幼鸟似乎真的以为妈妈在叫它们，纷纷破壳而出。男人拿起第一个出来的幼鸟，放在了儿子托马手上，看着黏糊糊的幼鸟，儿子满脸嫌弃，可父亲却不那么认为，因为这些都是他的宝贝，濒临灭绝的白额雁。随着人类大量开垦扩张，候鸟祖辈的迁徙路线受到威胁，而作为稀有动物保护员，父亲的愿望就是亲自驾驶滑翔机，带领白额雁横跨法国到达北极，帮助雁群完成迁徙。可父亲没想到，相关部门听到这个想法后，竟直接将他轰出了办公室。想带着人工饲养的野生动物横跨法国，简直是天方夜谭。但父亲没有因此放弃，既然得不到审核文件，那就自己伪造。孵化地点就选择在法国边境的一块湿地，整理好孵化需要的设备，伪造好各部门的批准文件。就这样，父子二人的伟大计划正式开始。很快，托马和父亲穿上特制鸟人装，开始训练小白额雁，用割草机让他们熟悉飞机发动机的声音，用小喇叭模仿大白额雁的叫声，又模仿猎人开枪，培养小雁们遇到猎人的危机意识。几个月后，终于迎来了白额雁迁徙的日子。父子俩来到事先选好的迁徙起飞点，可经过好几轮的尝试，现实还是给了父亲当头一棒。这些夜鸟根本不愿意跟着飞机飞行。还没等找出问题，另一个麻烦又接踵而至，是当地的警察来了。他们要没收雁鸟，理由是博物馆根本没有批准过这次实验。父亲见状，便承认了自己伪造文件。为了不把事情闹大，他只能终止计划。可这时，湖面上却突然传来了发动机的引擎声。Qu'est-ce que tu fais, Thomas? Thomas, tu t'arrêtes tout de suite, reviens immédiatement. Thomas, tu me reçois là? Thomas! La météo va changer! Thomas, arrête! Arrête! Thomas!看来雁群跟随的不是飞机，而是托马。原来从第一批白额雁出生开始，父亲就开始教他如何饲养它们。不仅如此，托马还会领它们散步，陪它们玩，甚至在午后休息时，托马都会躺在雁群的窝里。天空中，托马驾驶着飞机飞向远方，紧张的他赶紧回忆父亲教的驾驶知识。发动机转速正常，风速计正常，油温正常， GPS 正常。但由于仓促的逃离，托马并没有准备好充足的水和食物，他必须尽快找地方降落。另一边，父亲被抓到了警局，警察要控告他伪造文件。J'en ai rien à foutre, tu comprends? J'en ai rien à foutre de tes trucs à la con là! J'ai mon fils qui est dehors! Ta gueule, lâche-moi la paix! Arrête! Je t'en fous la paix! 这时，托马的母亲也来了。得知消息后，母亲瞬间崩溃了。她责怪父亲不该叫儿子开飞机。与此同时，托马发现油量所剩无几，当务之急得找个地方加油。于是他降落到一个偏远的小镇，遇到一个路过的女孩，双方语言不通，两人用蹩脚的法语交流。女孩很快懂了托马的意思，她把托马带到父亲的船边，热情的渔民给他加满了汽油，并给了他一些干粮。托马非常感谢女孩的帮助，在天空中向女孩挥手告别。女孩开心地掏出手机，拍下托马和夜鸟的视频。等托马飞远后，女孩赶紧回到家，将视频发到了网上。结果瞬间就上了热门，母亲也通过视频看到儿子安全的消息，松一口气的同时，警方也锁定了托马的位置。于是老爸老妈当即决定迅速出发去寻找儿子，因为根据视频的定位发现，托马的飞行路线已经偏航，他现在正在北海的上空，那里天气恶劣，常年雷电交加，对于一个没有飞行经验的孩子，穿越北海将会九死一生。果然，当托马抵达北海上空时，瞬间惊呆了。还没等他反应过来，飞机就被海风吹得摇摇欲坠，身后的雁群也开始迷失方向。这时，乌云中的漏洞给了托马希望，他努力地控制飞机，用尽全力向上攀升。终于，他划破天际，飞到了云层上空。脱离危险后，托马赶紧回头看向雁群。飞行不可能一帆风顺，但黑暗的终点总会有光芒。有时没有热心的渔民，托马只能去破船里偷油，没有睡觉的地方就睡湖边，风吹日晒，跌跌撞撞。终于，托马和家人同时抵达父亲当时在地图上标记的休息点，可刚下飞机，托马直接就晕了过去。
等托马再次醒来，发现自己在医院里。原来由于长途劳累，托马已经严重脱水。母亲告诉他：“你已经睡了20多个小时。好消息是，明天就可以出院。”托马问燕鸟在哪儿，父亲说要停止这个计划。为了燕群不被政府部门带走，他还要帮他们剪掉翅膀。Tu sais, ça va pas leur faire mal. De toute façon, ils sont obligés, sinon il faut les garder en cage. C'est pire. Pire que leur couper les ailes. Je suis désolé, Thomas, tu sais. J'aurais pas dû t'embarquer là-dedans, c'était trop dangereux. Mais je me suis pas rendu compte. Ah. Et si c'est la solution que t'as trouvée, tu vas tout arrêter comme ça. T'abandonnes. Après tout ce qu'on a fait. Je suis désolé. 第2天，托马顺利出院，只不过他又再次起飞，继续踏上去往北极的路。原来，一向反对计划的母亲，这次竟主动偷来飞机钥匙，支持托马继续起航。很快，托马的事迹在网络上传得比他飞得还要快，收获了一大批粉丝。每次途经地点，人们都早早准备好，他们在稻田里拼出托马加油的单词，一路风景美不胜收。就这样，历经20天，20只濒危物种白额雁终于到达了目的地，而下一次，雁群们将要自己完成迁徙。得知托马抵达目的地，网络上所有人都沸腾了，连之前反对托马父亲的博物馆馆长，如今坐个出租车都能看到托马的新闻。一直想阻止托马的政府部门，现在也拿他没辙。在全国人民的支持下，最终政府选择了妥协。事后，电视主持人在节目中问博物馆馆长：“你认为这是成功的实验吗？”馆长回答：“这并不是实验。从科学角度讲，这并不能代表白额雁就能记住这条路，从此按照这个路线迁徙，把人类当作父母的鸟，怎么可能重回北极筑巢？我承认这是一次美丽的冒险，但这并不是严谨的科学实验。” Tant qu'elles sont pas reparties, ça vaut rien. Bah oui, si elle retourne pas en Arctique, bah c'est foutu, tu vois. Si ça marche, tu vois, moi je repartirai. Avec plein d'oiseaux. Et tu sais quoi, Pichon? Je vais sauver une espèce. Ils sont censés repartir quand? Fin mars ou plus tard. 3个月后，一家人来到北极湿地，等待奇迹发生。可等了很久，雁群始终都没有出现。但父亲知道，总有一天他会成功，因为相信奇迹的人本身就是奇迹。Il y a des oies qui arrivent! Yes! Papa! Papa, ils sont là! Yes! Yes! Unstoppable today.